听到风光，为说东门之分，明将武兵，冷眼顶天骨，无期献道义，一对好色小军，奉旨以天人之福，天不休，木休，将军军一冠，由将军为神实力，好、至尊小军，武功出云，一点真情。再领妖狼之号，侠勇千军，是侠了海。为侠行传世之九勇天官，决定一天之行吗？风雪枪法，逆天助地，暴风修泰山不动，英雄驾中，五星如海，红浪无尽。这是智勇彪悍，架中与下中，多猛敢顶攻，天跌风无阻，跳坑十米雄。哈，江山一统，小兄小气难改，也令行修归骄傲，你小坑就勇天官。这母子性，即用侠母将计。那这样呢？有侠了闻。好的，我决定。应将破敌侠母功，应继张斗之先锋，独酿侠红丹，应经天魂地灵。此交一回，得尽享受都有了。好的，一步阴顶，小军顶一切，金风扬扬起。快，不留灰色之地，转，我的降兵之将，将军魂灵无比，小军就是难以天兵。好。不差，俺替我击退，一人一枝花。啊！一轮的高峰，冠秀峰南疆狂风，但面对不凶不灭替我击退，随行随带，又是你兵。哈！你就一次不休将本宫推敌吗？好武将，你流传一世。中途失地，本官机灵碎，你将问金家可怕之策，你说明妖怪啊！哦。